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师林经纬。正值秋天季节，不少人进出冷气房而导致温差过大，容易引起喉咙痒以及咳嗽等症状。在此为各位介绍一个养肺止咳的穴道，可以让肺部更健康。中医认为肺主气，主要负责调节我们身体气的流动，以及维持正常的呼吸功能。如果呼吸功能异常，则会有这个喉咙痛、咳嗽，甚至呼吸困难等。而引起呼吸异常的原因主要有2大类。第一大类就是外在因素，例如温差过大、微生物感染、动物毛屑，还有空气污染等。那第2大类就是内在因素。如果我们身体的5脏6腑功能失常，也容易引发这个呼吸异常。今天就为各位介绍我们这个保肺止咳的穴道，就是鱼际穴。那这个穴道呢，本身可以保养咽喉、止咳化痰的效果。那如果从这个经络系统来看呢，鱼际穴是属于手太阴肺经。那肺经循行的这个路径呢，主要就是与肺部相连，然后再从这个腋下沿着我们手背的内侧，然后再通过这个肘关节，然后继续行手背内侧，然后通过这个腕关节的桡侧之后，再到达我们的这个鱼际处。那如何取这个鱼际穴呢？主要就是我们大拇指第一掌骨中点这个赤白肉际处，也就是这个第一掌骨皮肤深浅的这个交接处。这个穴道呢，要如何按压呢？主要就是在这个指尖垂直这个穴道，然后按压有这个酸胀的这个感觉即可。那每次的时间大概3秒，按压3秒，然后再停3秒，然后持续1到3分钟。那或者是2个鱼际穴相互按压摩擦，其实也有同样的效果。那常常这个按压这个鱼际穴呢，可以提升我们肺部的功能，以及增强这个抗病能力。那不过在此要提醒观众朋友们，如果按压鱼际穴，那这个咳嗽啦、喉咙痛的症状没有改善，那甚至这个更加严重，那建议迅速就医以寻求这个医疗团队的协助。那以上呢就是为各位介绍这个鱼际穴，可以让大家来养肺止咳。谢谢。